川普对外透露了韩国川习闭门会议的内幕，这儿算不算泄密呢？中共的2号人物蔡奇为什么不敢回答川普总统的提问？他怕什么？如果老川在美国想复刻中共习近平的定于一尊，他最应该干的事儿是什么？大家好，我是大卫，我们一起来分析新闻背后的真相。今天是美西时间11月8号。今天周末咱们来一期轻松的时事洞察，那就是老川昨天早餐会后向自己的参议员爆了一个猛料。这个料就是在韩国川习闭门密谈期间他发现一个不同寻常的现象，那就是对方坐了7个人全部是笔直，面无表情。再看人家美方相对他比较自然，对方清一色男爷们儿，至少自己方面还有一个白宫幕僚长是女性吧，他就感觉这中方男人们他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害怕的人。怕谁呀？怕老习。他就发现有一个问题在询问他嘴里的副总统蔡奇。在这儿咱们必须说明一下，中国有副主席没有副总统，但这次副主席没有参加，这次排名第2的唯一的政治局常委就是蔡奇，这个没说的。因为老习一边坐着外办主任王毅，一边就是蔡奇。至于这次最相关的经贸话题的副总理何立峰他是坐在蔡奇的另外一边的，中间还隔着一位了。可以确定他问的这个所谓副总统就是2号人物蔡奇。因为这已经不是第一次老川想蔡奇了，他在上任以后就曾经提出一个想法，中美的谈判我们不想和这个外办主任王毅谈了，他说了也不算。他提了一个人想跟这个蔡奇谈，他认为根据情报显示，这儿才是中共的2号人物才能真正和老习说得上话。这次他很好奇终于看到真人了，他问了一个问题，但是蔡奇是面无表情，非常紧张，没有给他回应。这老川感觉我问你问题你不理我你这是不是没礼貌？他又问了一句说你能回答我的问题吗？照样他收获的是沉默，谁都不说话。最后还是老习打破了这个常规。所以说这个老川就得出一个结论，剩下这些人他都是奴才。所以他心里非常羡慕。他在聊这个段子同时就看了周围的什么副总统什么国务卿说我说话的时候你这个万斯还经常插话。这万斯也挺知趣儿，说行，以后我就像那对方副总统那样老大不说话那我也不敢说话。这可能是有这个调侃的成分。咱们通过这件事儿来了解一下，对于美国人他感觉这很奇怪，你对方7个人问你问题，你怎么不回答问题是不礼貌吗？不是，他并不了解中方的文化。也就是讲昨天媒体都在报道这件事，也让美国民众了解了中国政治以及中国政治现在的运行逻辑，为什么一个人可以定于一尊。当然了，老川也非常羡慕这种形式。最后我再告诉你，如果他想玩定于一尊，最应该干的是什么？在这儿我给大家拆解一下，为什么蔡奇他不敢回应他怕引来杀身之祸。接下来咱聊的是中国文化的组成部分了，那就是中国的传统文化和政治制度中皇帝的权力如果是100%的话，大臣或者是什么9000岁他不是90分80分，他顶多算什么30分。我给大家举个例子，现在的老习他掌握了什么权力军警宪特都在手里。虽然说中共蔡奇作为2号人物掌握了中央警卫局，蔡奇手里掌握了一个大内中枢的警卫权力，政治局委员的警卫都归他管，连什么司机秘书助理家里的公务员
勤务人员啊都归警卫局来派遣，这些本质上它是密探于眼线，你的一言一行见了什么人啊，他每周都得写报告的。当然了，除了他掌握中南海的警卫之权啊，还有另外一个人马，那就是公安部长王小洪的公安部9局，也叫警卫局，他是掌握副部级以上的警卫权。这两个警卫权呢是互相牵制的，实际上它也能够互相替代。第三个，如果说这俩人他这个联合能不能架空老习啊，实际上也很难。因为在他们之外还有一个情报的权利，那个就是国安系统，就是现在的政法委书记啊，叫什么名我忘了啊。他手里管的是情报，他对武力机构啊本质上也是可以刺探的，他们是平级的、监督的。这3个权利之外，另外还有相对封闭、独立、只属于老习的军委的权利，还有是武警的权利。你看这几个权利他们是分散进行的，这不就是20到30和100之间的比较吗？这一步啊跨的就太大了，所以蔡奇啊他不敢回应。另外根据中方的规则，这次谈什么呀？谈的是经贸会议，他是负责老大习近平的安全警卫工作的，这事回答问题也应该是何立峰或者是这个具体执行的商务部长的事儿，我回答到这问题吗？再者说我要回答错了，这老大那回去一定得治我的罪的。他沉默是最好的保护自己。在这儿呢，我来说一下，在中国传统上，虽然说现在已经是中共现代政党的外衣了，本质上它还是皇帝和臣子那一套。给大家举个例子啊，中国的男人呢，他有一个梦想，每个人心里他都住着一个不受制约权力皇帝的这样一个梦。有一句话总结得很到位，有人说是汉武帝刘彻讲的，也有人说是霍去病讲的，至少1000多年了嘛。他讲男人的梦想，那就是醉卧美人膝，醒握天下权。他不求和氏璧，只求杀人权。最后啊更厉害了，有朝一日权在手，杀尽天下复我人。你听到建设，听到改善民生了吗？没有。他掌握的权利是什么？排除异己，他追求的是女色和绝对不受制约的权利。而掌握这个，他只有皇帝这一个角色能够满足。你不要以为老川认为说这些人都是奴才，但是中办主任蔡奇离开这个场子，他回他的中办，他就是那个皇帝，他就能掌握绝对不受制约的权利。说治一个人的罪，开除党籍、开除公职、查办、判处无期死刑啊，那也就是一个眼色的事儿，都不用明说。这儿才是中国充满了大小皇帝，从政治局常委级别一直到村长啊，本质上是一个尿性。通过这儿呢，你就清楚中国现在的制度不可能改。至于说老川羡慕的说这个定于一尊啊太爽了，万事再也不能插话了啊，你这个记者再也不能报道我不喜欢的话题呢，他能不能复刻呢？你首先啊应该干的是对这些美国副部级以上官员的警卫权利，你得收到这个总统府白宫。现在当然不是了，你要是不掌握这些人的人身自由，你是不可能复制在中国的定于一尊的。好了，最后我想说一下啊，中国的等级制啊延续了数千年，咱就说我这个词儿在中文里不同的语境它就有不同的说法和含义，说错了就会有杀头之罪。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在美国你无论是总统还是下属之间，那我无非就是2个爱，要么就是 me， 就是我就可以了。但是在中方啊，皇帝他叫朕，叫孤，臣下呢就是说不能说我，只能说臣卑职，
你要到了大清啊，直接说奴才。有一位总督啊，给这个雍正上书，自称奴才，但是雍正严肃的拒绝了，人家说称臣为妥，说明什么呀？你作为汉人啊，你连奴才都不如，你只能是臣。真正敢称奴才的，他必须是满人的自家人。你看这称呼啊，它就代表着身份，称呼错了就有可能撤职查办，甚至是满门抄斩，说你大不敬啊。实际上在这种等级制，不仅在庙堂上，在这个人情世故啊，它都不一样。你比如说啊，一个年轻人看到一个岁数大的人叫什么晚生不才小生，在家里边叫什么呀？女的叫贱内啊，叫臣妾，他只能直接往这么说，或者什么糟糠之妻之类的，千方百计的在贬低自己，这样才能求得安全。那你说这种制度它有好处吗？有，那就是相对来说呢，对皇帝有好处，他好治理呀，大家都听话呀。通过各种仪式啊，各种称呼，能强化这种等级制和服从意识。几千年了，改起来啊不容易。第二啊，这种制度下，它有一个极大的缺点，也是命门，那就是强权统治之下是不可能改善民生的，老百姓是永远也过不上好日子。因为你社会财物制造了以后啊，都被集权拿走了，拿走干什么呀？进一步防民之口啊，胜于防川。第一，绝口了，可以不管，但是老百姓说什么一定要探听清楚。所以说，中央财政的大权大多数会防止什么民变，防止你造反，监控你的一言一行，永远是第一位的，永远不会改善民生。当然了，还有一个致命缺点，那就是在这样的时代，它不合时宜。你要是玩农业、玩工业还可以，因为它效率比较高。但是在科技创新的互联网时代和 AI 时代，这种东西你是严重扼杀创新的。有人讲，就是霍金、爱因斯坦来到中国，他也得学会头三尾四，也得学会敬酒。这儿就是中国现在的特色，好吧？过一会儿啊，我想聊一下中国的第3艘航母福建号入列了啊，实际上就是服役的。有人讲这个航母它就是个摆设，战斗力只相于美国航母的60%。实际上，这个航母啊有它独特的作用。如果您感兴趣，打开小铃铛，过一会儿啊，我喝杯咖啡，咱就跟你聊这艘话题。好，一会儿见。